这一恢复，大家见到你真的太开心了。庭州有什么话想对大家说的吗？以我为鉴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安全驾驶。没错没错，大家一定记住了啊。那庭州大病初愈，你们有,有什么想对他说的吗？这大半年啊，咱们娱乐圈就属你们俩最红了。穆老师，恭喜你恢复健康。 然后，我想对你说的是，如果时间能倒退，可以回到刚失忆的时候，我希望。 你可以按时吃药，不要拒绝治疗。我想明薇一直以来都是一个非常幽默的女生。好的。不过时间不会倒流，我相信应该不会有下次了。没错，大家都不希望有下一次了，对不对？对。<laughs> 哎，那廷州，我看过原著。 咱们太傅是胸怀天下，在剧中为了辅佐我们幼弟巩固江山啊，他不惜放弃了自己的感情。那么在现实生活中呢？如果说江山大义和自己的感情二选一的话，你会选择哪个呢？我应该不会走到那天。哇！影帝就是影帝啊，一如既往的自信。 那明威呢？现实生活中，你喜欢太傅那种默默关怀你的类型，还是更偏向驸马那样热情似火的呢？一定要选一种吗？没错。嗯，其实我觉得感情这件事情，谁都说不准。也许，我将来会喜欢的类型，是我现在绝对不会喜欢的类型。 那庭中啊，如今你恢复了记忆，我想冒昧的问一个问题啊，相信也是在座的各位观众想要知道的，就是你如何看待自己失忆后的那一段经历，以及自己化身为太傅和公主的这段感情呢？ 太傅，是我二十年演艺生涯中所塑造的众多角色之一。我想，我之所以会失忆，是因为对那个角色有浓厚的喜爱，以至于在杀青之后，依旧无法出席。太傅。 只存在于一代首辅，而穆廷洲才是生活中真实存在的。随着我恢复记忆，这部戏在我这里才算彻底结束。而关于太傅和公主在戏外的那段感情， 就当是友情赠送给大家的一个番外吧。原来我和太子之间的感情，只是一片番外。